心哈、我们的云影之光啊，今天就是我们的颁奖典礼。那么今年有汇丰奖，那么还有云影之光奖，那么还有孝行楷模奖啊。那各位的话的表现都非常的杰出，不管是在学校里面，或者还是包括在社区里面，那么各位的表现的话，也促成了我们云影之光今年的颁奖典礼。也因为有各位的表现，各位的卓越。各位对社会的付出，还有在学校里头所培养出来的才艺的能力，也帮云林县争取了很多的奖杯跟奖项，我在这边的话特别的感谢。那么刚刚呢看了几个的表演，我都觉得表演的相当的好，其实小孩子的都非常的努力啊，看得出来的话他们有些真的是非常的用心，真的是看得很开心。因为我一直觉得小孩子的话并不一定要在学业成绩上跟人争长短，小孩子的话一定有很多的很多的潜能，这个潜能是有待于学校老师的开发，还有有待于我们家长们的鼓励，那么才能让我们小孩子在成长的过程，那么找得到他们自己的方向啊，找到他们的兴趣的所在。大家一起努力啊！希望在云林县来讲的话，我们这样子长期这样子努力一直走下去的话啊，能够开花结果。这个开花的结果还是怎么样？还是要朝向正面的啊，正面的来走啊。这个正面的力量的话，会让我们的下一代。让你慧林观念是长得更好，啊，长得更快乐，让我们的小孩子的话对土地更有信心，然后呢，等到他们长成，在社会上的话，有一番自己的天地的时候，他们会记得回到自己的故乡来，再为自己的故乡付出，还有再为自己的故乡的话啊，贡献他们的一份的心意，啊，这个是我这样子几年累积下来的心愿跟心情。未来和妈妈共同携手一起努力，恭喜冠城分担许多家务，既为既懂事又贴心，最难得的是他更是个勤奋好学的好孩子。李建友先生能牺牲在都市赚大钱的机会回乡下陪伴父母亲，